特别好吃的啊，孜然香辣素炒面，操作简单，保你好吃。首先准备点啊青红尖椒、绿豆芽洗净啊。如果是吃不了辣的啊，放点青椒也可以。将辣椒切成丝，切点圆葱丝，切点香菜末啊，切点葱花，剁点蒜末，突出蒜味啊。准备点孜然啊、辣椒粉、熟芝麻，这是番茄酱啊，增加茄香味也起到调色作用。如果家里没准备，咱们就放香醋就可以啊。另取个小碗，放入盐少许啊，放入点味精，放点蚝油。放入生抽提鲜啊，放入老抽调色，放入清水，不宜太多啊，点两滴的香油，勺子放水，洗开以后放入面条，用筷子扒拉扒拉烧开，把面条煮至4、5分钟啊，也就是7、8成熟就可以，不要煮大劲儿。捞出，稍稍控一控汤汁儿。热锅凉油啊，提前把勺熨一下，油温先不要过于高啊。放入孜然、辣椒粉，炸一下，放入葱蒜末，放入番茄酱，把番茄酱炒出生气味儿。啊，炒变了红油有点发红了，这功夫就是加大火力，放入豆芽、青红辣椒、圆葱，翻炒啊，大约炒个4、50秒，把豆芽略微的有点捣冷啊，炒出生气味，放入煮好的面条，这功夫就是火不要太急啊，保持中火。把调好的汁儿搅动一下啊，放入勺中，稍稍烩个大约1分钟啊，让面条入味啊，吸进汤汁儿。网友们看一下啊，汤汁儿哎呀不要太少啊，少了吃的干巴，也不要做的稀里黄汤的。放入熟芝麻，煮勺的蒜末，翻拌均匀。过人火出勺，装在盘中啊！网友们，这个面特好吃啊，非常的开胃。装好盘以后，撒入切好的香菜末，好，非常好吃的香辣孜然素炒面完成。来，网友们，我品尝一口啊，这个面特别好吃啊，喜欢豆芽的可以多放一点啊。来，我品尝一口。入口的面条啊 ，Q 弹光滑啊，咸鲜有烧烤的味道，特别好吃，微辣。好，有什么要求请你留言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